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路人王。电竞圈有很多模范情侣，像是小玉和 Rookie 就是一对。他在之前的比赛中也是采访过 Rookie， 不过却被嫌弃问题太多，直接被秀了一波狗粮。那么下一个发色你是想染什么的？因为现在 IG 也有一个奶茶三兄弟的称号嘛，你下一个发色有想好吗？你怎么问题这么多？怎么回事？认真一点。那么当小玉采访惹晒时，他又会问什么问题呢？在最近 IT 战胜 BLG 的比赛中，小玉也是采访了惹晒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他们都说了什么。就是可能在睡觉的时候，惹晒选手会把房间的空调给关掉，是怕他感冒吗？还是出于什么样子的原因呢？现在还会关吗？关于睡觉关空调的问题 ，Rookie 在之前的直播中也的确有讲过。我们先来看一下 Rookie 当时的发言。感觉惹晒在针对我。我每次开完空调睡觉，然后因为我睡得比他早，然后他总是把空调给关了，我起床都是一身汗。那么惹晒在这次采访中是怎么回答的呢？ 아니 그냥 유진이 형을 캐고 자고 싶어하는 것 같은데 저는 시끄러워서 끄고 자려고 하거든요. 근데 제가 맨날 끄다 보니까 유진이 형이 안 키더라고 잘 때. 那么各位小伙伴，你们觉得电竞圈哪一对情侣最恩爱呢？